协律师事务所陈正权律师，以及我们的鸿和土木包工业我们的陈正廉董事长，还有我们日盛泰包工程公司的陈正渊董事长，特别的来国秀刘朱龙邀请到我们今天台上呢，我们的乔丽演艺有限公司特别精心制作的节目陪伴我们现场的贵宾，祝大家来对面那个沙琪玛的珠宝帽。